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安，我是主播翔宇，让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。今天的天气呢，受到偏东南风的影响，其实整个西半部是出现了难得一见的比较高温的情形，尤其啊，在北部以及东半部都可以看见阳光露脸，跟前几天的阴雨天气比起来是非常明显的转变。不过呢，这一波的转变却不会持续太久，后续评估呢，在华南一带的云系正在移出当中，尤其是配合着封面尾端掠过台湾北部的影响，其实在周六北半部以及东半部的云量又要开始增加了，而且呢，后续东北风又要开始南下的关系，天气又会转变了。刚提到的云系呢，掠过之后，周日开始东北风南下，再配合上华南一带的雨区移出，从周一呢，就会有很明显的降温感受。这一波降温可以说是今年入秋以来最明显的降温现象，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了。而且呢，它的降温持续时间是蛮久的，到整个下周末的时间点都还是一样受到冷空气南下的影响，会使得气温降得蛮低蛮明显的。各位可以看到呢，其实今天的天气受惠于偏东南风的影响，整个西半部虽然是好天气，但却没有好空气，空气品质变得比较差一点，这是因为受到背风侧的影响。后续呢，周六封面掠过，周日东北风加强之后，其实可以发现呢，这个海峡侧的风速都明显的变得比较快了。但是呢，东北风加强的时候要特别提醒到大家，这一波东北风加强的气温降温是蛮明显的，在降温的过程当中，其实都有明显的影响到我们的中南部地区天气形态呢。中南部还是维持晴时多云的天气，中北部呢后续在周三之后会转成比较干冷的天气形态，不过呢同样也都是感受上一起降温的，所以像这种降温的现象，其实呢今年入秋以来最强，要请大家留意了。在降雨区域模拟图当中可以看到，刚才提到的明天的天气又有所转变，在周六封面掠过北部的时候会带来一些阵雨的状况，有一些短暂阵雨呢会在北海岸以及东北角开始出现，那对南洋平原以及北部的山区也都会有所影响，但后续呢就会是东北风增强的阶段了。东北风增强配合上华南一带的云系移出，周一在这边的北半部以及中部呢，其实都会出现一些零星阵雨的状况。对中南部而言呢，其实这一波的东北风增强并没有明显的降雨，天气都会是多云到晴，但是呢随着东北风带来的冷空气，降温幅度是全台有感。可以看到在这个温度的变化曲线当中，今天北部的气温很明显的比较高，有29度，甚至部分单点都有出现了30度。评估呢，明天的上半天气温也会是比较偏暖的，但是很快的到了夜间之后呢，东北风开始增强，封面掠过的关系，都会有使得云量增加，高温就比较不那么容易上去了。后续呢，周日东北风南下，周一的冷空气还有这些华南云带的影响，都会使得天气感受上变得湿冷。各位可以注意到北部的气温预报在白天的高温，下周几乎是一整周都不太会高于20度左右，所以其实啊，白天的高温不到20，夜间的低温14、15度，感受上都会是蛮冷的，前期比较偏湿冷，后期比较偏干冷，这样子的天气形态，其实在北部会是今年入秋以来最明显的一波降温了。在中部也是，这一波降温明显可以看到呢，周一周二开始冷空气的影响到了，甚至到周三，我们可以看到预报的气温有在21度。中部的天气呢，在周二周三之后都会转成比较晴朗，所以是辐射冷却在作用，辐射冷却的作用呢也同时影响到了南部。在南部呢，天气一直都蛮晴朗的关系，白天的高温虽然会上去，但是夜间的低温，晴朗的天气降温的特别的快，评估呢会降到20度的附近。